补充一下，补充一下，这里头会牵涉到庶民，我们都知道他也被打回去好几次的庶民。他最了解庶民的心声啊！你讲蔡英文土地，我是当事人。四年前国民党在主打蔡英文土地的时候，我是国民党发言人嘛，对不对？我是当事人，为什么当时打的效果不好？因为蔡英文形象就不是庶民。他的形象就是有钱人家的大小姐，所以我们打下去那个没有形象的落差。那为什么韩国瑜会有落差？原因就是他在去年前形象就是庶民，他赚很多钱，然后因为他的形象不是庶民，所以他就没事。你要听懂我意思，换我讲，换我讲。刚刚你讲没有人插你话，刚刚你讲没人插你话。所以当时你们打当时打，因为蔡英文形象坦白说就是有钱人，所以我们只是让大家知道说，哦，原来蔡英文那么有钱。就没了，就没了。为什么当时的情况跟现在情况不一样？因为韩国瑜在去年他是营造他在高雄没地方住，要住在市党部的小房子。他营造他车子很破，他女儿要帮他买。就他这个豪宅啊，一个车位就290万，他一次买两个车位，这就是落差之所在。如果要凹说这不会造成一般庶民的心理，他在这个投资案并没有，没有关系，你们可以凹，没关系，韩国瑜阵营可以凹，韩国瑜阵营可以凹，你们可以讲说没有差。你用这样讲，硬是要把人家挂上一句话，那就不对了。没有，那你应该要评论嘛。你们可以讲说不会影响，你们可以讲不会影响，你们都可以说不会影响。可是关键是，他是不是庶民，他是权贵，所以他就可以不断的再去做更多的投资都没有问题。谁是权贵？我没有说谁是权贵，我没有说谁是权贵。他是庶民，他就不影响。你让我讲完，你根本听不懂。他现在是你让我讲完好不好？投资是他的权益，那投资当然是他的权益。可是他在营造他17年的形象，就失业17年的形象，说他营造的是一个他连车子都开不起的形象。可真实的状况是被揭露后，他是一口气可以投资7200万房地产的人，投资这个没有错。他并不是一口气拿出7200万。让我讲完，有那么难吗？让我讲完好不好？让我讲完好不好？所以说这个是形象落差之所在嘛？那你韩国瑜当然可以解释啊，没有啊，我这是通力啊，我是跟很多住户一起去做这件事，一起找3个议员啊，不是只有我找议员协商。韩国瑜当然可以这样解释，可讲通力有帮助吗？我查过，即便在台北市能够买7000万以上房产的人只有2.8%，如果这个数据换算到全国化，可能只有1/1000。即便是通力，韩国瑜也是属于全台湾1/1000金字塔最顶端的那群人，买房子的时候一口气可以选择7200万房子，出事了可以通力分批找3个议员分头去调那20%的1400万贷款，有帮助吗？我认为没有。你讲是通力的话，只是让我们更认知到原来韩国瑜就是属于那群金字塔顶端的其中之一嘛，那就有解决问题吗？跟韩国瑜过去他塑造庶民形象，苦民所苦，我买不起车子，我没有房子，我能住在市党部的小房间里面，那个巨大的落差是大家都看得到吗？这个才是真的对韩国瑜受伤的地方。所以我认为韩国瑜阵营到现在都没有看清楚，他们真的问题不是国家机器介入，没有国家机器去逼你韩国瑜去炒7200万的房子，没有国家机器去逼你去开协调会。那个时候国民党执政，你韩国瑜，你农委会帮你开协调会的记者的明代才是国家机器，那个时候韩国瑜才是所谓的国家机器，要求台肥多借出1400万给每一户的住户的那个人呢？你现在扯国家机器有用吗？更遑论之前国家机器的争议点根本没有一个有证据啊，监视器没有。刚丽娜姐你讲说监听也是听说而已，有监听议文吗？有监听申请报告书吗？都没有。所以当一边是空口说白话是国家机器，一边是协调会的记录，大家白纸黑字看得清清楚楚。我强调是韩国瑜特别喜欢的白纸黑字的时候，谁轻谁重，谁是谁非，我相信很清楚。是。